男的穿着绕头，老妹妹又出去，跟红妆，你装在手做茶去，装在手做么？没有家有高有宽有高有深有深，做在手做的去，就不搞啥皮肉。陌生人就说是肉猪太宽，男的穿着绕头，老奶奶又出去，干工作，没装盖手做茶去，装这手做么？没有山有高有宽有高有深有深，做这小梦做的，就不搞搞去了我的，现在了管理的。